现在这个时间呢，2018年年尾，2019年年初这个冬天，在那个尼泊尔喜马拉雅山红山，那尼泊尔呢，算这个地方叫多波，的一个村叫帕隆。那在这边有红山的闭关中心。那今年刚好我们修白教的纳罗六法着火。那么虽然在过去这个祖师们的这个传记里面是没有看到，可现在很多的地方闭关的人都有一种习俗啊，这个冬天呢，冷水啊，然后呢把这个披肩呢泡在冷水里面。这个冷水呢在我旁边右手边这边有结冰块，这是冰块。那么泡在水里面呢，就是要把这个披着。这个现代的很多闭关人呢有这个习俗。那今天我呢也是这个看到很多人有这样的一个习俗呢。虽然这个没有什么特别的意思啊，只是说这个白教的纳罗六法的传承呢，至今为止还是非常的法脉呢，法的加持是没有间断。那么法的加持是没有间断，那人为的这个修持呢，当然是要靠自己啊。那今天这边呢，也是我用这个冷水要披一披，然后做一做的这个持气的这个修持啊，纳罗六法的这个着火的这个修持。我们做这个动作最主要还是我想应该是说有因缘能够修持这个白教的纳罗六法的话呢，这个法的这个加持跟法的传承呢，不可思议的这个力量呢还是存在着。我本人是一个蛮害怕这个冷的，蛮怕冷的一个人。那么在这个地方海拔有4000多，接近5000，然后也是冬天这个时间基本上我们在这里目前有5位修纳罗六法的修行者。那今年的冬天呢，都是只有披这个披肩度过的。原先这个白白的，到现在有点变黑了。那这个相信就是着火的一个加持，法的一个力量。那最主要是我个人是根本上是只供车赞法王以及我的闭关老师主本仪西的一个2位的这个慈悲。从这个16岁开始呢，有接触这个大手印和纳罗六法，那到现在已经有21年了，应该。然后基本上对这个法的一个修持是还算没有间断。那刚好今年呢又隔了20年嘛，然后有机缘
再次的这边可以闭关纳入六法，那这也是对我个人是非常的一个感到珍惜的一个事情。那在此呢未来如果有机会修持修行的人，希望大家都能够接触到这个纳入六法。这个法确实是不可思议的，它不管是在我们此生、中阴生来生，都是能够得到一个不可思议成就的一个法脉。那最主要还是纳入六法这个法呢是方便法门，在金刚乘里面也是即生成道的一个法脉，就是法门。所以希望未来更多的人能够有福报学习到这个纳入六法，这是对大家的祝福。